够水饺，这是什么？月亮。伊讲台语拢会晓，你敢问？迄啥物车，啥物车用知？接下。对，月亮。月亮。接下。怪兽。是什么？怪兽。怪兽。你敢问啊？台语拢会晓讲。卡豆。这是什么？鹿头鸡。鹿头鸡啊。鹿头鸡，这是什么？啊？南马空车。南马空车，对不对？月亮。月妞。我甲你提。火车。铁轨路，火车开，铁轨路。火车坏掉了。南马空车。我喜欢这个。对。吊车。我喜欢这个。吊车。我喜欢这个。吊车。我喜欢这个。我喜欢这个。对。吊车。我给修理一下。休息一下。修理一下。他叫你要修理。修理一下。对。他说坏掉要修理。修理一下。你会修理吗？修理。是 yellow 吗？啊？是黄色吗？是黄色吗？是 yellow。是 yellow 吗？对。有。对。修理。阿哥这个。阿哥这个我的。啊，这个我的。这个。我买西瓜。好，买西瓜。唱歌。好。唱歌。我给他刷个牙，就带上上。快乐。哇。瞧。乖哈，我们最乖哈，对不对？那是什么机器？这是什么东西？车子坏掉了。要修。坏掉了。修理好不好？好。车子坏掉了。车斗。坏掉了。是车斗，啊。坏掉了。对，这是什么？石头。酒汤。坏掉了。黄中黄是谁？酒汤。坏掉。黄中黄是谁？黄中黄啊。不要。黄中黄啊。不要。黄中黄是谁？不要，啊，小龙是谁？不是，不要。你唔知啊？知。你要石头。伊搭你讲伊介意这本册，你甲打扰伊个袂啊？石头。坏掉了。伊个介意这本册啊？修理一下。阿公修理一下。修理一下。好了。好。这个坏掉了。坏掉，修理一下。我好了。修理一下。这个坏掉了。坏掉，修理一下。我想不到坏掉了。修理一下。坏掉了。阿公。哇，你话真好。是阿公啦。你是你阿公遮啦，拄啊哭叫袂使哭，点？那是什么东西呢？乖，袂使哭。那是什么东西呢？对。倒。车斗倒落去。倒很多。倒很多。倒好多。真的。倒很多。阿公呢？你要去读幼稚班啊？啊，
一楼洗澡了，要抱啊。有幼稚班王哈。你，有人，王你，瑶瑶洗澡有没有人看幼？稚班。我都想在陪他。好。睡觉，睡觉。阿公爱困。那是什么东西？睡觉虾，睡觉觉。睡觉虾，怪兽，日头怪兽怪兽掉虾，坏了，修理。坏掉了，你替他修理。修理一下。哦，好了，修理一下。这个坏掉了，哦，坏掉。这个坏掉了，坏掉修理。坏掉修理。你穿这件比较这个瘦。坏掉了，哪一个？谢王都穿的衣服啊。修理。我啊，我来下穿裤修理。子啊。裤子啊，裤子给我自己。修理啦，修理好了没有？可以工作了，修理好了没有？那个扫下去，修理，快点。这这是什么？月亮，月亮，我爱你，你看，月亮，我爱你呢。我喜欢很大的月亮，对，大的。台湾话怎么讲啊？睡觉，喂牛，睡觉，睡觉，喂你牛，讲晚上睡觉。晚上睡觉，是吧？跌到了，睡觉，月亮睡觉的。你把它做到掉了，掉下来了，掉下来，掉下来，工人，做好，修理好。对。你过冬了，拢无事的，来。很多补的，对，阿公补。OK， 坐上去。OK， 好了，好，坐上去。我们坐上去。他是谁？妈妈，哎，他是谁？妈妈对。爸爸在哪里？不，爸爸在哪里？没有，睡觉。有没有？在3楼睡觉。爸爸睡觉。包上睡觉，在上面睡觉哦。啊，你要不要睡觉？好，睡觉。睡觉哦，找爸爸了。要跑去找爸爸了。